收敛和打开，注意，当行情收敛的时候是没有交易机会的，啊，收敛。Waiting for break. 锻炼自己的英文啊。当它收敛的时候 ，waiting for breakout， 然后当它打开的时候 一般都是持仓的时候，打开。的时候都是持仓的时候，那当它打开，你应该是已经入场了。那这个收敛的时候 ，waiting for breakout。那如果 breakout 呢？啊，假设我们说，如果是 breakout， 那就接下来下来就是呢，open position 啊，如果 breakout 就 open position， 然后这个第二个字，当它打开的时候，其实你如果说你做了第一步动作的话，你做了这个破位入场的动作呢，当它打开的时候呢，第一个它也是要 waiting 的，它要等什么呢？他要等什么 ？Waiting for 充分获利。充分这个词，充分这个 profit 一定要再加上一个词啊！哪些同学英文好？充分的 profit 加上啊！啊 ，Kevin 老师要学英文了啊！充分的获利，然后还有注意给你们说一个。我拿实际的行情给你们说，怎么去做？如果布林带打开的时候，怎么去做出场？在你所看到的图上，找到第一根不和这个，就是找到第一个不和它的二相交的那根 K 线，然后在它的收盘价上做出场。听明白吗？我再说一次，找到第一个不和它相交的那第一根不和布林带22相交的那根 K 线做出场。好，那我来看看在哪里啊？我们来看看在哪里，第一个不和它出场，我把它变大一些，请各位同学在你们的。这个上边的区域来看一下啊，它的第一个是在哪里？就这组行情当中，你一定要学会这种技巧啊，耐心等待当中，在第一个就是我们看到在这儿，这是打开了，这是明显的打开的状况，明显的打开状况，找到第一根它全体不和22相交的那根 K 线，然后在收盘价做出场。请大家在你们自己的图上去来找一下这根 K 线，然后跟我